大家好，我是小凡队长。酒店门口来了一辆出租车，从车上下来一个男人，门卫对视一眼后，只见男人掏出手机，面对打来的电话置之不理。门卫声称酒店已经客满，但男人说自己有预定，执意要进去。可一进酒店，周围的气氛就相当诡异，不仅有持枪的保安，就连大堂办理入住的前台，眼神中也似乎隐藏着什么秘密。但男人也不是好惹的，他是一名专业特种兵，绰号狼王。前段时间还参加了一次秘密斩首行动，从来到酒店到办理入住，狼王就感觉到杀机四伏。就在酒店众人准备对狼王动手时，电梯门响了，从电梯出来的男人自称是 FBI 探员，随后两人一同走进了电梯。酒店此时也暂停营业，而行动也正式开始。原来这是个假经理，他先是命令手下开始包围酒店，然后让技术员屏蔽了火警对外系统。等经理冲锋报警系统后，酒店内乱作一团，住户们开始齐齐往楼下跑去。直到这时才发现，之前那个自称 FBI 的小子竟然是个小偷。歹徒们来到酒店一顿扫射，对着真经理就是一枪。威胁过后，这才将酒店的住户都集中了起来。现如今就剩最后一间房间没被搜查，房内的小美也见无路可逃，开始叮嘱女儿：时间差不多了，妈妈叫你们都记住了吗？那我怎么找他？他会来找你的。等歹徒破门而入后，小美假装刚洗完澡，转移了他们的注意力，这才让藏在行李箱的瑞尔侥幸躲过了一劫。当经理透过监控看到酒店全员都控制起来之后，开始说道：这次我捉到了吧？他们到底在找什么呢？接着往下看，原来这次的活动主要就是要找一名医学博士。歹徒对比着照片看着众人，等来到小美面前时，歹徒居然抓起了小美旁边的女人。小美懵了，女人的丈夫见状刚想解释，他不是你们要找的人，他是我的老婆。小美实在看不下去了，难道我素颜的样子和照片的差别那么大吗？不堪压力的小美终于承认了自己的身份。You changed a little girl. A lot of time to spend to you.搜查时，狼王透过猫眼察觉到情况不妙，便爬在窗外躲过了搜查。从通风管道逃出来后，他先是拍下了酒店的户型图，随后利用灭火器将这一层的摄像头全部屏蔽。经理在发现异样后，立刻通知手下开始了抓捕。可狼王也不傻，因为是特种兵的缘故，他直接徒手爬楼，扒开窗户后来到了上一层，将所有的主线线口全部剪断。现如今，酒店所有的摄像头都失去了作用，而躲在暗处的小孩此时也被歹徒发现。就在这时，狼王及时赶到。他开始带着瑞尔从布基一路向上逃去，可就在这时，经理也发现了出逃的瑞尔。他开始通过酒店广播和瑞尔对话：“你的小宝宝，你的妈妈在找你，她有话跟你说。”快跑！听到声音的瑞尔忍不住大喊出来。狼王为了防止被人发现，赶忙捂住了瑞尔的嘴巴。原来小美之所以被抓，是因为她发现了一个分子式，这个分子式是一种特效药的主要成分，它可以让成千上万的人摆脱病痛的折磨。现如今消息泄露，母子俩都身陷囹圄，但东西并不在小美身上。为了让小美招供，经理开始用其他人的生命威胁她。就在这时，怕死的真经理招供了。我知道东西在哪儿，东西不在那女儿身上。刚刚他进去的酒店那会给了我一千美金，可是除了我办公室的抽烟会，你说是真的？回头我赔什么东西我不知道，反正我就知道，他应该是你们找的东西。经理通过传呼遥控控制手下到12楼经理办公室，而这一切恰巧被狼王抢来的传呼机播放出来。再看了一眼自己身处的楼层，眼见文件即将泄露，两人毫不犹豫，直接抢先冲了进去。可瑞然面对保险箱，怎么说密码也不对，而歹徒也在此时赶来。歹徒刚想进门，一旁的兄弟开始拿着机枪疯狂扫射。就在这时，只见狼王破窗跳出。而在之后赶来的歹徒，双手刚碰门把，便被电流击穿全身。另一个兄弟见状，又拿机枪开始了无脑扫射，走进去后又被酒瓶碎头，随后被袭来的狼王一招制服。可眼见赶来的人越来越多，狼王只能带着瑞尔跑路。另一边，即便歹徒们得到了这个文件，但文件进行了2次加密，要想解锁，还得插入一个专用的 U 盘。画面一转，只见歹徒一拳一拳地打在小美脸上，小美宁死不屈。那 U 盘一定就在瑞尔身上。为了防止被歹徒围捕，狼王强行撬开了电梯门，先是将绳索的一端绑在了传送电梯的钢丝绳上，再将另一端绑在了门把上。此时升降的电梯被紧紧地卡在了中间，但这绳子根本坚持不了多久。只见狼王来到餐厅，将找到的物质配合着牛奶搅拌均匀，然后将它放入了金属导管内，塞满之后，又将剪好的电线插入其中，用胶带固定，再用保鲜膜将餐刀缠绕，外围又涂上了这种特制的物
布置。统计导管后，武器基本成型。狼王又将武器放置在了凳子上，用胶带将武器固定好后，刀头的方向正好瞄准门口。疑惑的瑞尔说道：“难道我们就在这里等吗？”说得对，他们想要找到我们，就会重启这个摄像头。所以如果幸运的话，我们应该还有10分钟的时间。瑞尔搞不懂狼王这是在干什么。只见狼王打开摄像头，然后让瑞尔开始吃饭。等录制完之后，狼王将平板对准摄像头，开始了视频播放。果然，歹徒很快便修好了摄像头。当看到镜头前的两人时，他们傻傻的来到了餐厅。等走进门口，歹徒刚打开灯，只见钢管中的餐刀便直接射向歹徒。傻傻的一伙人开始放起了空枪，但很快，狼王还是被经理包围了起来。在两人谈判的过程中，狼王趁机让瑞尔爬过通风口，先逃了出去。与此同时，又假借谈判之名，开始制作起了炸弹，并割开了煤气罐。刺鼻的煤气味让门外的歹徒不敢开枪，只能打破消防窗，拿着巨斧冲了进来。经理尾随之后，可此时放置在烤箱中的特制药罐发生了爆炸，剧烈的冲击力让歹徒兵力损失过半。而狼王则因为得到了小偷的帮助，躲在冷藏室逃过了一劫。小偷让狼王他们赶紧跑路，但狼王此时却丝毫没有后退的意思。兄弟，你得再帮我最后一把。画面一转，只见小偷假意投降歹徒，带着狼王来到了经理面前。谁知狼王此时手里不仅拿着 U 盘，还拿着一个已经拉掉保险的手榴弹。狼王开始和经理开始了谈判，可此时身后的歹徒却趁机从背后袭击。你以为我只是个技术咖吗？狼王被制服，手上也被缠满了胶带。歹徒成功获取了密码，经理也准备在此时做最后的了结。危急关头，小偷举枪开始对准了经理。你今天敢动我，就敢开枪打你。你自己看一下，我们4把枪，你1把枪，谁先死了？你怎么知道我就没有外援呢？就在这时，经理的胸前出现了一个红点，而好戏也正式开始。目标已锁定，准备解救狼王。因为涉及剧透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观看原片，因为电影比解说更精彩。你看到鲁地路，带着一声音，快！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订阅哦。